近期国内每天本土确诊人数都在6万多人左右，何时会进入疫情高峰？医师沈正南分析，每天的确诊曲线有被压平的趋势，每日黑数大约维持在1到4万人左右。但有医师不认同这种看法，认为曲线被压平只是 PCR 量能不足导致。而中研院研究员何美香则是在脸书上分享3个台北人的故事，举例有民众染疫之后，因为无症状或是轻症，选择不进行 PCR。筛检，他形容这些自我隔离又不占用医疗资源的情况，就是好的黑数。自我隔离好几天，北市议员王鸿薇助理解隔后第一天上班，有累积很多工作了，满满一叠的文件等一下都要赶快看一下。因为母亲确诊，陈威廷出现不舒服症状，5月6号快筛阳性，但他没保险，议员更直接让他休假。陈威廷选择不做 PCR， 自主在家隔离到痊愈。我的症状应该都还好，应该吃药或者是什么，而且我也不想要去医院去排队，本身也没有投保保险，所以我根本不需要这些证明来证明我确诊。曲线不是真的压平，而是因为有黑数。因为轻症的话，可能很多人不出来筛检。中研院研究员何美香认同沈正南看法，分享3个台北人故事：有人居家隔离，在家吃清冠一号缓解症状；还有超级阿嬷，一家都确诊，但自己快筛2条线却没症状，还觉得干嘛 PCR？ 还有人一起爬山的朋友染疫，同样自己在家等到快筛阴性才出门，同样是防疫黑数，却没占医疗资源，更被何美香称赞，这都是好的黑数。因为自己本身知道自己是快筛阳，所以在许多的这个事情上来讲，我觉得就是要把自己当作确诊者下去做看待。实际的确诊数目可能会在差不多1.5倍左右，最快到6月底，大概疫情可能就会缓解。高峰的话，不过5月28了，那时候的数目可能差不多是几万。一连数天，台湾每日确诊人数都在6万多人。医师沈正南评估，黑数人数可能每天高达1到4万人。许多无症状或轻症患者选择在家自主隔离，不做 PCR 裁剪。但也有医师抱持不同意见。所谓的曲线有压平，我觉得那是个筛检的一个极限啊。不管哪个理由造成确诊人数没反映疫情真实状况，但许多轻症个案自我照料也没啪啪照，好的市民素质恐怕才是防堵疫情最大关键。记者陈武强、高子尧台北报道。